俺妈家的墙面发黄的、发黑的、发霉的，啥状况都有，就是找不到一块白的。客厅尤为严重，前2天不仅把俺爸和俺妈的卧室刷得雪白的，也把客厅发霉的、掉皮的修补完了。鼓了3000多笔勇气，决定今天盘他。回来的时候准备工作，俺妈已经做好了，美纹纸贴完了，能搬的东西也搬走了，和他一块把沙发抬礼物放着。俺家有一种无形的魔力，扔不干净也收拾不干净。趁这次大折腾，把能洗的都洗一遍，从洗窗帘开始。这里必须要炫耀一下我的塑料袋包包，提手还是手工编织的呢。我说俺妈，这是升级款吗？以前不都是用编织袋缝吗？俺妈说缝的没有扔得快，不得多缝点吗？我说你已经持续的冤枉了我30多年了，你缝好的编织袋包至少能找出来180个。俺从小就是个有底线的人，有用的一概不扔，没用的一点不留。你不是不锈钢盆子没了，就是大花碗没了，不是鞋没了，就是套袖没了，最后哪个没找到？你丢什么了？俺妈说加空一半了，什么没丢？我说剩的这些再扔一半也不影响什么，正好快过年了，给财神爷让路。俺妈说财神爷看见败家子也头疼，你还让路？你去请他都能把他吓飞了。我哐哐的几刷子下去，感觉家里都亮了好几个度。俺家永远都是黏黏糊糊的，就没有个窗明几净的时候，收拾一遍是那样，再收拾一遍还是那样。我说俺妈，人家都奔小康了，你还活在清朝吗？时代不一样了，不是能吃饱穿暖就行了，得改善生活水平，提高生活质量。明明有电锅有燃气灶，你就别烧土灶了，熏的墙黢黑的还得刷。你不烧土灶了，就不用留柴火了，小院也就干净了，这是一举多得。俺妈说什么都扔了，还是缺德呢。客厅大一些，俺刷一遍就腰疼脖子酸胳膊麻，连脚后跟都快离家出走了。正好俺妈的老闺蜜来了，说我费这劲干啥？老太太家不用多好，有吃的有穿的就行了。这2个开始讨论了，谁多么能干，活多大岁数就死了，谁懒得要命，又活了多大岁数，谁又得什么病了，老了什么都没用，活着就行了。我说什么都没用，你俩听听，快忙死了，什么都往家弄，不是去赶海就是去干活，在家躺着聊聊天说说话不好吗？俺妈说谁还有心请多的？俺妈的老闺蜜说不能呀，不到死那一天是不能闲着的。走的时候还说俺妈这保护毛盖个东西挺好，别扔了。俺妈趁我不注意拿一块就走，气死个人。果然同频的人才能相处到一块儿。我除了看小说追剧没有自制力，其他时候我还是挺靠谱的。3天呢，我刷了3天乳胶漆，别说颈椎病，就是神经病都能治好了。俺爸说俺妈太亮了，黄眼睛。俺妈说俺爸山猪吃不了细糠，已经没个享福的命。我都不敢吱声，说别人一套，对自己又是一套，双标玩的明明白白的。我喷上油污净，把该擦的都擦一遍，遇见啥洗啥。我说俺爸一会儿把沙发套扒下来洗一洗，过您就不用洗了。俺妈说不用洗，她试过了不好拆，别拆坏了。我说坏就坏了呗，正好换个小沙发。俺妈说什么都换，张嘴就来的嘛，得亏爹妈不能换，要不也早换了。我说缝新的咱不行，补旧的你不是最赞行吗？缩水了就撅一块，弄湿了就补一块，这有啥？自己家的东西想怎么来就怎么来。俺妈说败家你第2都没人敢争第1，你听听的东一头西一头，想一出是一出，没啥你不能干的。我说我除了上学不行，上班不行，别的都行。俺妈把沙发套装好了，俺拉着就走，天都黑了，明天再干。第2天本想着早点来的，结果前一天晚上追小短剧，3点多才睡觉，起来磨磨蹭蹭的就中午了，啥也不想干的。青春期中了琼瑶的毒，更年期又中了小说的毒，好不容易解毒成功，结果又中了短剧的毒。我比俺家的鸡都难杀呀，就是有点头昏眼花，智力下降，其他还好。这冰柜老沉了，我都不敢打开，怕僵尸的太奶蹦出来，永远都是满的。进出仅限寝表层，里面的轻凝不动。刷墙换灯换窗，我的改造计划都在稳步进行中，唯独换冰箱还没开始推进。买一个容易，我是怕买回来装不下这么多东西，俺家又变成了一个冰柜一个冰箱。新的进来容易，但想送走旧的有点难呢，坏了也得留下来当个柜子，别说还是好的，硬来又怕把俺妈气病了。我决定先帮她吃，我1周回来拿一点，看看能不能帮她掏空。不怕你们笑话，我现在几乎处于一种癫狂的状态，赢不了也输不起，手速没俺妈快，脑回路没俺爸奇特，既说服不了俺妈，也拉拢不了俺爸，举步维艰，老难受了。我本想着扔几波东西，扔的差不多了，再把家里稍微整改一下，根本不可能。每周回来都会有新面孔报道，扔了半年了，目前进入了瓶颈期，只能维持动态平衡。所以我选择了新改造，主要目的是试图感化俺妈，但是我发现没用，俺妈好像被封印在自己的世界里，根本就拽不出来，说啥也不听。俺爸说俺妈适合住海边，地方大，堆的东西多，爱管多宽管多宽。
阿妈说海边更适合俺爸，风大就是嘴漏也能喝饱，随他去吧，把洗好的沙发套套上，先这样吧。我还预约了周末来换窗户安灯，还得脏，再收拾吧。不是我吹牛，俺家的客厅加上俺爸和俺妈的卧室从来就没这么干净过，以前一直都是满满当当的。